今天来寻找一种不可多得的美味，没错，就是这种了。你们看，这里有一大窝，这种叫黄口大辣螺，这里真的好多好多。这些个头还挺大，市场上卖20左右1斤。我只会挑一些大的捡，记住要大不要小，方能捡到老。这些黄色像植物的东西，就是辣螺产下来的卵，只需2周时间，小辣螺就会孵化出来。这几只都不错，手摸不到，只能用夹子。差点漏了这只大的。真的很好看，它们竟然在吃小生蚝。这些分的比较散，不是一整窝的那种。一会儿就捡了这么多，这里又有一大窝。要把它们全部搞下来，然后再慢慢挑。这只好大，这简直就是捡螺的节奏。感觉这些个头都差不多，没有我想要找的大个头，所以这些还是不要了。像这些才是我要找的，这样肉才多。这2只都不错，这里有只今天发现最大的。看它这个螺肉，捡了最大的一只收尾。这些就是今天的收获。黄口大辣螺真的很漂亮，辣螺够吃就好，吃太多也不好，你们懂的。回家做一道盐焗辣螺吃，放点盐用来洗掉它的粘液，一定要多洗几遍才会干净。放点盐焗鸡粉，放点切好的姜蒜，放点酱油，再放点花生油，然后搅拌均匀，腌制它15分钟。趁腌制等待的前5分钟，来把盐煮热，把盐炒5分钟，受热均匀，铺上腌制好的辣螺，一个一个的全部排放好，已经在吱吱冒油了，盖上锅盖，小火煮它4分钟。厨房里飘着都是辣螺的香味，这香味扑鼻而来，这就是最原始的大海味道。一道咸香可口的盐焗辣螺就做好了，只需用牙签取肉出来。外酥里嫩，咸香可口，沾一下芥末，这味道又提升了几个档次，真的很好吃，自给自足，这就是最平凡的赶海生活。喜欢赶海的朋友，麻烦给我点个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